原以为容伯爷只是文才了得，这调兵遣将之能也是出人意料啊！来搜查我这区区宁寿府，倒是大材小用了。殿下，在下不过是奉旨行事，得罪了。搜。是。敢问殿下，此手镯为何会在此处？这并非我府中之物，本宫从未见过。从未见过，这是家母的遗物。容伯爷，你处心积虑地闯进我府中，为的就是这个。容伯爷好手段啊！倘若今天没有升上这个搜查令，容嬷恐怕这辈子都不知道，家母的遗物竟被你藏在了书房中。放肆！当年家父家母死得不明不白，殿下一直说自己毫不知情。既不知情，为何我母亲的遗物却在你手中？你就不怕午夜梦回，家父家母质问于你吗？敢问大长公主这些年来如何夜夜安寝？常嬷嬷，常嬷嬷，殿下出事了！哎呦，郡主，常嬷嬷，带我去见祖母。禀伯爷，没找到，另一边也没有。祖母，祖母你怎么了？殿下，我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程安伯，你到底对我祖母做了什么？郡主，容嬷不过是问了公主殿下几句话，至于殿下因何怒气攻心，还望郡主亲自问问殿下。问了几句话？你们这阵仗跟抄家有什么区别？容夏，你给我把话说清楚。那夜你在我家跟我说的一切，可还算数？郡主，容嬷今日职责在身，不谈私情。好，不谈私情，但谈公事。皇上派你保护我祖母，可你却气坏她身子，你该当何罪？大长公主身体如何？郡主与容嬷心知肚明，还望郡主不要血口喷人。容夏，你当真不怕我入宫禀告皇上吗？不劳郡主费心，今日之事，容嬷会一五一十禀告给皇上。你花花，够了！伯爷皇令在身，不得放肆。来人，在宁寿府四周加强戒备，慎防可疑之人接近。是。